生活在美国纽约的中年男子亚瑟是一名普通的市场销售人员。亚瑟在同一家公司工作了整整17年，却始终是一名收入微薄的底层牛马，没能得到任何晋升的机会，这让亚瑟的内心长期愤愤不平。他几乎每天都会忍不住向关系最好的男同事阿本抱怨几句公司领导的不公平。这天，亚瑟又一次冲着阿本一通输出。阿本随口戏谑地安慰亚瑟称，说不定他有一天运气爆棚，继承某一位远房亲戚的巨额遗产，届时就能彻底咸鱼翻身了。没想到阿本话音刚落，公司前台就给亚瑟送来了一封即将改变其命运的信件。这封信的寄信人名叫安东尼，亚瑟根本不认识此人。安东尼在信中声称自己是一名预言家，拥有预知未来的超能力，但如果他本人或身边的亲朋好友想要利用这种超能力牟利，未来就会随之发生改变，使得牟利之人竹篮打水一场空。为了体现这种超能力的价值，安东尼决定用它来帮一名陌生人改写人生，而亚瑟正是被其选中的幸运儿。安东尼知道亚瑟不会轻易相信自己，所以他在信中预测了下一任纽约市长的竞选结果。目前最有希望获胜的2名候选人分别是 A 先生和 B 先生，不过 A 先生的民调远远高于 B 先生。民间博彩机构给 B 先生开出的胜选赔率是1赔3，可是安东尼却笃定 B 先生将赢得竞选，只要亚瑟拿点钱买 B 先生赢，定能小赚一笔。亚瑟自然不相信世上会有什么超能力，因而他没有理会安东尼的信件，更没有投注市长竞选结果。谁知1周之后 ，B 先生果然逆袭赢得了此次选举。尽管如此，亚瑟仍然认为安东尼只是侥幸猜中了结果。不料2天之后，他又收到了安东尼寄来的第2封信件。原来安东尼早就猜到亚瑟不会轻易相信自己，这才再次给他寄来信件。安东尼此次在信中预言了2天后的一场拳击比赛结果。他认为新人选手将击败连续4次夺冠的拳王。亚瑟如果愿意压住新人选手，肯定能赚回数倍的收益。亚瑟对安东尼的话虽由完全不信转为将信将疑，但依旧没敢压住。没想到2天后的比赛结果再次证明了安东尼预言的准确性，亚瑟对此大感意外。此后的1个月时间里，他又陆续收到了安东尼的3封来信。安东尼在信中精准预测了3场橄榄球比赛的结果，这下亚瑟不得不相信这个给自己写信的陌生人的确有着预知未来的能力。因此当收到安东尼寄来的第6封信时，亚瑟拿出半年的积蓄，依照安东尼的建议投注了一场橄榄球比赛，最后果然赚了一笔小钱。于是他激动地给安东尼写了一封回信。在信中，亚瑟除了对安东尼表示信任和感谢之外，还表达了自己想要发财致富的梦想。安东尼很快回信称，最近有一只股票将会大涨，亚瑟若能及时买进，必能走上财富自由之路。不过这一次，安东尼希望亚瑟在赚到钱后能拿出部分收益回报自己。正如他在第1封信中说的那样，他无法利用超能力给自己或身边的亲朋好友牟利，但却可以接受陌生人的主动馈赠。只要亚瑟承诺赚到钱后愿意赠予他30%的收益，他就会马上把即将大涨的股票代码告知。亚瑟犹豫片刻，决定拿出所有积蓄购买安东尼推荐的股票。为了能赚到更多的收益，他还向男同事阿本提出借一笔巨款。阿本听完事情的来龙去脉后，一口回绝了亚瑟。在阿本看来，这一切都是安东尼设计的骗局。亚瑟倘若孤注一掷，恐怕会掉进万劫不复的深渊。然而被暴富梦想冲昏头脑的亚瑟完全听不进阿本的劝告。在遭到阿本拒绝后，亚瑟头脑一热，竟私自挪用了一名客户刚刚支付的巨额货款，然后连同自己的所有积蓄购买了安东尼推荐的股票。安东尼在信中透露，自己推荐的这只股票会在2周后涨到峰值，而亚瑟的公司每隔2周才会核对一次货款。亚瑟心里盘算，等到股票涨到峰值就立即抛掉，填补上挪用的货款，时间完全来得及。在接下来的2周时间里，亚瑟已然无心工作，他将全部注意力全都盯到了股市上。但是令他愈发失望和恐慌的是，他持有的那只股票自从买入之后就一路走低，2周之后仍无反弹的迹象。亚瑟的情绪几乎到了崩溃的边缘。在公司核对货款的前1天，他提前写好了一封遗书，打算一死了之，否则挪用巨额货款的罪行足以让他将牢底坐穿。写完遗书后，亚瑟给股票经纪人打去电话，询问自己持有股票的即时价格。结果得知，这只亚瑟$30一股购进的股票，今日收盘之前竟涨到了$140一股，
而亚瑟手里持有10万股，也就是说，亚瑟已通过这只股票赚了10几万美金。要知道，这个故事发生的时间是在上世纪50、60年代，10几万美金足够亚瑟后半辈子过上富贵洒脱的生活。亚瑟随即让经纪人将股票清仓，并在拿到钱后及时填补上了自己挪用的公司货款，然后又按照约定支付给了安东尼一笔感谢金。办完这一切后，亚瑟辞掉了厌烦已久的工作，开启了自由自在的生活。亚瑟的突然暴富彻底改变了他的男同事阿本的想法。阿本原本以为安东尼是想要诈骗亚瑟的钱财，如今的结果让他不得不相信安东尼此人确有预知未来的超能力。为了能复制亚瑟的暴富路径，阿本主动给安东尼写了一封信，向其寻求致富秘诀。但是这封信很快因无人接收，被邮局退了回来。几天之后，一名警察忽然来到阿本的公司，向其打听亚瑟的下落，说是想找对方了解一下安东尼的诈骗经过。阿本这才得知，安东尼的确是一名彻头彻尾的骗子，根本没什么预知未来的超能力，而且他已被警方抓获，对自己的行骗经历供认不讳。阿本对此大惑不解，既然安东尼是一名诈骗犯，他是如何一次又一次的精准猜测了尚未发生的事情呢？警察解释称，安东尼的套路其实很简单，关键只有2个字：概率。据安东尼本人交代，他的第一封信总共寄给了4000名不同的陌生人，其中有2000人收到的信件内容是预测 A 先生会赢得市长竞选，另外2000人收到的则是预测 B 先生赢得竞选的信件。这样一来，就会有2000人收到了正确的预测结果。安东尼随即向这2000人邮寄了第2封预测拳击比赛的信件，其中1000人收到了正确的预测结果。接下来是预测3场橄榄球比赛，安东尼如法炮制，最终筛选出了收到5次预测结果全部正确的125人。这125人渐渐对安东尼的话深信不疑。这时，安东尼在鼓动他们购买股票，大多数人选择了听从了他的建议。为了确保自己能从中获利，安东尼给这125人分别推荐了不同的股票。只要125人中有人通过这些股票获利，为了能长期抱住安东尼这棵摇钱树，他们必然会按照他的要求给其支付感谢金。至于那些股票赔钱的倒霉蛋，则是被安东尼淘汰的目标。就这样，安东尼通过这种概率筛选的方式骗取了大量钱财。而这个故事的主角亚瑟，只不过是众多受骗者中的一名幸运儿而已。以上的故事来自于豆瓣评分高达9.0分的悬疑神剧《希区柯克剧场》第3季中的经典篇章《预言大师》。希区柯克剧场第3季开播于1957年，尽管时隔60多年，但这个故事中的诈骗套路时至今日仍然具有警示意义。小伙伴们觉得呢？按照老规矩，我们在解说希区柯克剧场时，每期视频都会奉上3个故事，尽量让小伙伴们一次看个够。今天要讲的第2个故事叫做《捡到有奖》。这个故事的主角哈利和安娜是生活在美国纽约的一对中年夫妇。哈利是一家酒店的清洁工，安娜则是一名全职家庭主妇。夫妇俩依靠着哈利微薄的薪水，过着经济拮据的生活。这天晚上，安娜见到哈利下班回来时，脸上带着许久未见的兴奋之色，于是好奇地询问他遇到了什么好事。哈利这时神秘兮兮地从兜里掏出一只鼓鼓囊囊的钱包，这是他刚才在下班路上捡来。钱包里没有身份证件，只有一沓100元钞票。哈利仔细数过一遍，足有5200美元，这在当时算得上是一笔巨款。哈利打算将这笔钱据为己有，但安娜却觉得丈夫的做法不妥。首先，这笔钱很可能是失主的救命钱，将之据为己有是不道德的行为。其次，捡到贵重财物不还，还有可能触犯法律。而且在安娜看来，如果将这笔钱归还失主，或许失主感念哈利的拾金不昧，会主动给予他一定的报酬。哈利实在舍不得将这笔钱归还失主，只好借口称包里没有身份证件，即使自己有意物归原主，也不知道还给谁。安娜建议他可以将钱包交给警察，或许警察能帮忙找到失主。夫妇俩刚聊到这里，门铃声骤然响起，来人是一名穿着制服的警员。从这名警员口中，哈利和安娜得知，当地警局最近创办了一个慈善基金会，专门资助那些因公殉职的警员的家属。警员目前正在挨家挨户的筹集善款。哈利和安娜于是拿出了家里的一点积蓄，象征性的表示一下心意。就案前后，安娜本想将丈夫捡到钱包的事告诉警员，可是她刚想开口，就被哈利用眼神制止。安娜只好改口咨询警员，如果一个人捡到钱包却不知道失主是谁，应该如何是好。警员告诉他，可以在报纸上登载寻人启事，寻找失主，也可以关注报纸上的寻物启事，看看最近有没有人丢失钱包，
或者干脆将钱包交到警察局的失物招领处即可。如果6个月后失主仍未领走钱包，捡到钱包的人便可以自行处理。说着，警员好奇地反问安娜为何咨询这个问题，是不是她捡到钱包或其他贵重物品？旁边的哈利赶忙接过话头，声称是自己的一名同事捡到了钱包。安娜出于好奇才有此疑问。警员听了这话，面带严肃地让哈利转告其同事，一定要想方设法地找到失主，或者将钱包交给警察。如果见财起意，将钱包据为己有，有可能会触犯相关法律，搞不好还会面临牢狱之灾。哈利连忙点头称是。第二天一大早，安娜仔细翻阅了当天的报纸，果然在上面找到了一则寻物启事。从描述来看，哈利昨天捡到的钱包正是发布这条寻物启事的失主丢失。失主在寻物启事中明确表示，会给捡到钱包的人予以重谢。安娜赶忙将报纸拿到哈利面前，敦促他尽快打电话联系失主。由于自家没有座机，哈利只得不情不愿地表示，自己一会儿会在上班路上用公用电话打给失主。哈利离家之后，无所事事的安娜开始畅想失主会给丈夫多少感谢金。在她看来，失主寻回了5200美金，至少应该给哈利500美金当做报酬。这对经济条件一般的夫妇俩来说，也算是一笔不小的钱财。安娜越想越激动，甚至筹划起这笔钱如何花费。好不容易等到晚上，哈利下班回来，安娜满怀期待地询问丈夫得到了多少报酬。哪知哈利却表示，自己将钱包归还失主后，失主只说了几句感谢的话，1毛钱都没有给他。安娜听闻此言，顿时气得暴跳如雷，当即就要出门打电话找失主理论。对方明明在寻物启事宣称会给拾到钱包的人予以重谢，怎么能言而无信呢？哈利见妻子真要去打电话，赶忙上前拦住了他。据哈利所言，钱包的失主不仅是一名有钱有势的大老板，而且跟自己工作的酒店领导相熟。安娜如果贸然去找对方理论，搞不好会让自己丢掉工作。安娜听了这话，只好悻悻作罢。安抚好妻子后，哈利独自来到自家的阁楼，将捡到的钱包偷偷藏进了一处地板夹层里。原来哈利根本就没有联系失主，也没有将钱包交给警察，他已下定决心将这笔钱留作己用。不过由于担心碎嘴的安娜向外人泄露此事，哈利决定先瞒着妻子。他认为过不了几天，安娜就会淡忘掉这件事。然而意想不到的是，直到2周之后，安娜仍对钱包的事耿耿于怀。这天傍晚，哈利下班抱着一沓报纸回到家时，见安娜一脸闷闷不乐的神情，安娜还在为钱包失主没给报酬的事气愤难平，甚至后悔当初劝说哈利将钱包归还失主。说着，安娜又环顾四周，抱怨自己和哈利家徒四壁，住的地方连猪圈都不如。如果两人能有点闲钱，她一定要买几件像样的家当，再将屋子收拾得干干净净。说话间，安娜注意到自己的双手在刚才做家务时沾上了一些油污，于是让哈利抽出一张报纸让他擦擦手。这些报纸是哈利从工作的酒店抱回来，准备当废品卖点钱。哈利随手抽出一张报纸递给了妻子，然后走上阁楼，将剩下的报纸先堆放在了阁楼的一处角落里。哈利上楼之后，安娜在擦手时无意中看到了报纸上的一则寻物启事，正是2周前丢失钱包的失主重新发布。看来这名失主仍未找回钱包，安娜这才意识到是丈夫欺骗了自己。如果哈利已将钱包归还给失主，失主怎么会再次发布寻物启事呢？想到这里，安娜轻手轻脚地走上阁楼，阁楼的门此时紧闭着，透过门缝，她看到哈利正在里面偷偷数钱。安娜立时怒气上涌，要求哈利将钱全部交出来，否则就要去报警。哈利只得假装妥协，答应把钱交给安娜，不过这些钱必须由她来保管，否则以安娜的性格，拿到钱后肯定会大手大脚的出去消费，届时必将引来外人的怀疑。头脑没转过弯来的安娜觉得丈夫的话似有道理，只好答应了对方的条件。可是没过2天，她终究按捺不住花钱的冲动，从附近的商店赊账买了一件皮草大衣，而后又换掉了家里破旧的沙发和茶几。哈利下班回家后，看到穿上新大衣的妻子以及客厅里焕然一新的沙发和茶几，当即恼怒的勒令安娜立即将这些新买的东西退还回去。安娜当然不肯，夫妇俩随即爆发了激烈的争吵。吵完架后，哈利怒气冲冲地躲进了阁楼，安娜则留在1楼客厅独自生闷气。她实在过够了贫困潦倒的日子，心里越想越憋屈，最后竟生出了弄死丈夫、独占那笔不义之财的念头。说干就干，安娜擦了把眼泪，泡了一杯咖啡，并在咖啡里投入了巨量的杀虫剂，然后端着咖啡走上阁楼，假意要跟哈利和好。此时的哈利像是已经冷静了很多，见妻子主动示好，他接过咖啡放在旁边的一张矮桌上，
接着又开始夸赞安娜新买的皮草大衣好看，一边夸一边还让安娜转过身，说是想要看看大衣的背面。就在安娜转过身时，哈利果断抄起身旁的一只金属摆件，重重砸在了安娜的后脑勺上。看来在安娜生出杀夫念头的同时，哈利也萌生了杀妻的想法。砸死安娜后，哈利为了强迫自己冷静下来，端起桌上的咖啡，大口大口地喝了起来。第二个故事捡到有奖，至此画上句点。这个故事可谓讽刺度拉满，哪怕用今天的眼光来看，也不无警示意义。我们似乎正处于一个人人开口闭口都在谈钱的时代，在这种背景下，很多人渐渐模糊了应当所得和不当所得之间的界限。小伙伴们不妨想一想，假如是你捡到了5200美元，在没有任何人知晓的情况下，你会怎样处理呢？无论你怎么处理，田成想要提醒的是，别说5200美元，即便是捡到5200块的人民币，或是同等价值的物品，如果占为己有，都有可能涉嫌侵占罪，面临刑罚。不是警告、罚款之类的行政处罚，而是管制、拘役之类的刑事处罚哦。今天给大家带来的第三个故事名叫《玻璃一眼》，同样很有意思。故事的主人公是一名生活在英国伦敦的独居女子南希。南希从小父母双亡，身边也没什么关系亲近的亲戚和朋友，因而南希的生活非常单调，除了宅在家里之外，就是前往一家律师事务所上班。南希在律师事务所里做着一份助理文员的枯燥工作，或许是从未感受过家庭的温暖和朋友的关爱，现年35岁的南希对婚姻没有任何期待，从未想过嫁人生子。不过她倒是很喜欢住在其隔壁的一名7岁的小男孩，甚至将对方视若己出。每当周末，小男孩的母亲如果有事，都会将儿子托付给南希照看。一个周六的下午，南希再次受托照顾小男孩，并在小男孩的强烈要求下，带着他来到附近的一家剧场观看腹语术表演。在这里，南希被一名腹语术的表演者深深吸引，此人名叫阿奇，长得人高马大，举止优雅。当阿奇操控台上的木偶，说着一个又一个风趣幽默的段子时，南希仿佛听见自己的胸腔内传出一种从未有过的震颤，像是有一只蝴蝶在她干枯的肋骨之间扑腾。当天夜里，南希第一次失眠到天亮，脑海里反复回想着阿奇抑扬顿挫的声音。她猛然意识到自己好像对这个完全陌生的男人一见钟情了。自此以后，南希再也无心帮忙照看邻居家的小男孩，她只要一有空闲，就会跑去观看阿奇的腹语术表演。渐渐的，南希不再满足于当一名台下的观众，她鼓起勇气给阿奇写了一封信，表达了自己对阿奇的赞赏，以及想要私下约见对方的愿望。阿奇很快给南希寄来了回信。让南希倍感意外的是，阿奇的字迹十分潦草，与其优雅的舞台气质截然不同。阿奇在信中感谢了南希对自己的赏识，并礼貌地拒绝了他的见面请求，理由是表演者藏在角色面具下的形象往往会令人失望。尽管表白遭到拒绝，但南希并未就此停止给阿奇写信。他在信中没有再提见面的事，只是诉说一些自己日常的所见所闻。南希觉得这种彼此不在镜前的分享也是一种慰藉，仿佛能让两人的心贴得更近一些。阿奇每次的回信都非常准时，起初只是短短几句话，后来慢慢多了一些内容。他也学着南希的方式开始讲述自己的一些日常琐事。尽管阿奇的字迹潦草如故，可是南希却愈发觉得现实中的阿奇比舞台上那个遥不可及的阿奇更加真实可爱。在南希寄出第23封信的时候，阿奇终于回信，表示愿意和南希私下见一面，但是他提出了一个古怪的条件，那就是两人第一次见面的时长最多5分钟。如果第一次见面之后，南希仍想约见他便可以安排更长的时间。除此之外，阿奇还要求两人见面时能带上自己表演使用的木偶，因为他认为即使不在舞台上，这只木偶也是他形影不离的伙伴。南希在收到信后欣喜若狂，想也没想就答应了阿奇的所有要求。见面当天，南希按照两人的约定来到一家酒店的客房，阿奇已带着木偶在此等候多时。让南希感到诧异的是，阿奇没有打开房间的灯，对方和他的木偶只是静静地分别坐在昏暗房间里的2张椅子上。见南希走进房间，阿奇告诉他，由于自己在表演时不得不长时间待在刺眼的聚光灯下，因而私下里他特别不喜欢开灯，希望南希不要介意。南希马上表示自己能够理解阿奇的习惯，他此时已经紧张到了极点，跳动的心脏像是要撞断肋骨。为了掩饰自己激动的情绪，南希开始滔滔不绝地表达自己对阿奇的赞美，从阿奇的表演技巧到文字里透出的温柔不一而足。
而阿奇只是安静地坐在椅子上，微笑地倾听着南希的口若悬河。只是在昏暗的房间内，他的笑容显得有些僵硬。5分钟很快过去，阿奇提醒南希时间到了。两人分别之际，南希依依不舍地询问阿奇能不能和自己握一下手。没等阿奇答复，南希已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直接走上前，一把拉住阿奇的双手。两人双手接触的瞬间，南希真切地感受到了一种冰凉的触感。她握住的分明不是人手，而是经过打磨的木头。南希下意识地将自己的手缩了回来。这时，阿奇的身体突然失去平衡，摔倒在了地上。南希俯下身想要扶起对方，结果看到阿奇的脑袋以一种别扭的角度歪向了一边，一颗玻璃义眼旋即从他的眼眶中滚落出来。借助着外面微弱的月光，南希赫然发现眼前的阿奇根本不是真人，而是一只制作精良的木偶。南希的脑海顿时一片空白，此前所有的心动和期待，这时全都被震惊和困惑取代。与此同时，原先坐在另一张椅子上的木偶忽然动起身来，嘴里还喊出南希的名字。南希被眼前诡异的景象吓得夺门而逃。望着南希逃离的背影，木偶摘下脸上的面具，露出一张瘦小的人脸。这张脸上此刻写满了失落的神情。原来真正的阿奇是一名身高不足1.2米的侏儒，他一直对此自惭形秽。为了能以更好的形象出现在舞台上，让观众喜欢自己的表演，阿奇在每次演出时刻意和木偶互换了身份。由于舞台距离观众席比较远，所以没有人看出其中的玄机。这也是阿奇起初拒绝和南希见面的原因。他担心自己的真实形象会打破南希心中的美好幻想。不过随着两人通信和交流的频繁，阿奇渐渐觉得南希是一个懂得欣赏自己内在品质的人。他以为是自己有趣的灵魂博得了南希的芳心，而不是舞台上那个虚假的高大形象。可是到头来，终究是颜值即正义，颜值也是地狱。第3个故事到这里也就落下了帷幕。这个故事今时今日来看，同样不过时。一个人的颜值和他开的豪车、住的豪宅、拥有的财富一样，会在这个人的身上加上一层美化滤镜。这层滤镜往往会让异性深深着迷，尽管这些异性口口声声的宣称只看重对方的才华和内涵，但如果去掉颜值、豪车、豪宅、财富的滤镜，才华和内涵也会变得索然无趣吧。好啦，今天就到这里吧。如果小伙伴们喜欢希区柯克剧场里的这些小故事，请多多点赞鼓励，我们后续还会继续挑选出其中的精彩篇章分享给大家。另外，喜欢我们节目的小伙伴别忘了点个关注，让甜橙的声音长期陪伴您吃饭、开车、睡觉、洗澡、化妆、做家务。下期见。